我家那位小姑子啊，大学放寒假之后就跑来我家借住。好家伙，她这哪是来住啊，简直就把我这儿当成免费的豪华旅馆了。每天都能一觉睡到太阳高高挂起，日上三竿，那都是常态。家里的各种活，她是一点儿都不想沾手，就跟个十指不沾阳春水的大小姐似的。有一回我实在忙不过来，就想着让她帮忙带一会儿孩子，结果呢，她眼皮往上一翻，满脸的不情愿，还冷冷的来了一句：“我又不是德华。”那语气真是让人听了心里很不舒服。还有一次，吃完饭让她帮忙洗个碗，这可好，她直接把碗重重一摔，然后大声开怼：“我又不是你家专门干活的丫鬟。”那架势好像我是在故意刁难她一样。更过分的事情还在后头呢，就因为我3岁的儿子不小心吃了他一个车厘子，他居然直接把孩子按在地上打。这一幕可把我吓坏了，他还一边打一边大喊大叫：“这是我男朋友专门给我买的，他凭什么吃？难道你家是有皇位要继承吗？凭什么什么都得让着他？一个堂堂的大学生，居然和一个3岁的小孩子较上劲了，而且说走就走，一言不合就玩离家出走这一套。这事儿我是真的没法忍了。既然他这么不懂事，一点眼力劲儿都没有，那就别怪我到时候不客气了。”那天我下班回家，一出电梯就清晰的听见家里传来儿子的哭声，我心里猛地一揪，心瞬间提到了嗓子眼儿，脚步不由自主的加快，急忙朝着家门奔去。推开门的那一刻，映入眼帘的场景让我怒火中烧。只见儿子苏苏正被小姑子死死地按在沙发上，他扬起的手一下又一下地落在苏苏的屁股上。我忍不住大声吼道：“建雪，你到底在干些什么？”小姑子听到我的声音后，原本高高举在空中的手，像是被施了定身咒一般，瞬间停住了。她的眼神中闪过一丝慌乱，有些心虚地躲闪着我的目光。“嫂子，你回来啦！”她故作镇定地说道。我二话不说，用力地把她推开，动作中满是愤怒与不满。紧接着，我一把将苏苏紧紧抱在怀里，仿佛这样就能给她足够的安全感。此时的苏苏哭的眼睛都变得红彤彤的，像2颗熟透了的红樱桃。她一边紧紧地窝在我怀里，带着哭腔不停地喊着妈妈，一边因为哭得太过用力，呼吸急促的喘不过气来，还时不时的咳嗽几声。看着儿子这般可怜的模样，我心疼的不行，伸出手一下又一下的轻轻抚摸着他的后背，希望能稍稍缓解他的痛苦。我轻声问他到底发生了什么事。苏苏抽抽搭搭的哽咽着说：“妈妈，好疼呀，姑姑好坏，姑姑打我。”听着儿子这委屈至极的声音，我的怒火就像被点燃的火药，轰的一下在胸膛里熊熊燃烧起来。小姑子赵建雪还在上大学呢，在我心里，她其实也还是个没长大的孩子，所以以往要是发生类似的矛盾，我总是小心翼翼的，就怕偏袒了某一方或者冤枉了谁。每次都会先仔仔细细的把事情经过问清楚，然后再做出公正的判断。可小姑子放寒假才没过去几天呢，像这样的事情就已经接二连三的发生好几次了，而且每一次都是赵建雪在那儿无理取闹。我几乎不用多问，光看这情形都能大致猜到事情的经过是怎样的。然而我还没来得及开口质问他呢，小姑子反倒先提高了音量，理直气壮地说道：“赵和苏，你别以为你妈妈回来了就开始装可怜卖惨啊！明明是你抢了我的东西，还反过来恶人先告状，你也太有心机了。”我听着他这一句句蛮不讲理的指责，
心里的怒火又往上窜了好几丈。这些话怎么能用来指责一个才仅仅3岁的小孩子啊？简直太过分了！苏苏抢你什么东西了？我强忍着内心的怒气，尽量平静地问道。他吃了我洗的车厘子。小姑子气呼呼地说道。吃点又能怎么样呢？我反问道。赵建雪皱起眉头，脸上露出一副难以置信的表情，好像我问了一个多么荒谬的问题。那可是我男朋友专门给我买的，又不是他的，他凭什么吃？再说了，就算他想吃，自己不会去洗啊，干嘛非要吃我洗好的？我听了他这番话，气得简直都要笑出来了。不过就是几个车厘子罢了，他却当成了稀世珍宝一样。在他心里，那些车厘子看得比自己亲侄子还要重要的多，居然还要求一个3岁的小孩子自己去洗水果，这也太离谱了。当着苏苏的面，我不想和他发生激烈的冲突，毕竟我不想给孩子留下不好的印象。可我又实在不想让苏苏在家里感觉没有安全感，更不想让他小小年纪就潜意识里觉得自己不管什么时候都得一直让着这个21岁的姑姑。我抱着苏苏回到房间后，立刻拿出手机，在购物平台上点了一箱车厘子的外卖。没过多久，外卖小哥和买菜回来的婆婆差不多同时来到了家门口。婆婆一脸疑惑地问我，冰箱里不是还有大半箱吗？怎么又买了呀？我手上清洗水果的动作没有停下来，一边洗一边回答道，冰箱里的是建雪男朋友送的，让苏苏吃不太合适。婆婆瞬间就明白了我的意思，忍不住扑哧一声笑出了声，接着又说道，我干嘛这么见外呀？都是自家人，家里的东西，我宝贝孙子吃怎么就不合适了？我回过头，目光看向还气鼓鼓的坐在沙发上的赵建雪，随后我端着洗好的满满一盘车厘子，微笑着递给婆婆，妈，这盘车厘子是给苏苏和建雪的，您快拿给建雪，哄哄她吧。不然建雪要是一直不开心，苏苏待会儿说不定又要挨打了。我轻声慢语地说着，脸上始终挂着温和的笑容。可婆婆毕竟年纪大了，生活阅历丰富，一下子就猜到了大概发生了什么事。自己怀胎10月生下来的女儿，她对她的脾气那是再清楚不过了。婆婆的脸色陡然一冷，语气轻柔却带着斥责的意味说道，建雪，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你……没想到婆婆一句话都还没说完，小姑子突然扯着嗓子大喊了一声，妈，你又开始说我了，你太偏心了，心里就只有你的宝贝孙子。她委屈的眼眶泛红，泪水在眼眶里直打转，带着哭腔哽咽着指责婆婆，既然这个家都容不下我了，那我走就是了，反正你现在有了儿媳妇，又有了孙子，根本就不在乎我这个女儿了。临出门之前，她还恶狠狠地瞪了我一眼，妈，你就对人家好去吧，我倒要看看等以后你生病躺在床上动不了了，你还能不能指望得上人家？紧接着砰的一声，关门声特别响亮，那声音一直在耳边不停回荡。婆婆被这突如其来的响声吓得浑身猛地一抖，她的眼神里交织着难过、震惊、担心，还有不知所措的神情。她垂在身体两侧的双手微微颤抖着，对着我苦笑着说道，建雪这孩子啊，真是永远都长不大，动不动就耍小孩子脾气。这话听起来像是在指责赵建雪，可他语气里的那种着急却是格外明显。同为母亲，我心里明白他此刻的心情，还是忍不住轻声安慰他，妈，你别太担心了，建雪她想通了就会回来的。哎，婆婆忙不迭地点着头，神色满是不安地朝着厨房走去。我望着她那满是担忧的背影，
我能够理解他此刻的心情，但是却实在不想去同情赵建雪的行为。真的不是我看不起赵建雪，他放寒假到现在还没满2周呢，这离家出走的事儿就已经发生2次了。每次不管是苏苏还是婆婆，只要有谁的言行稍微不合这位大小姐的心意，她就跟疯了似的，大喊大叫个不停。要么就说婆婆有了孙子之后就把女儿给忘了，要么就阴阳怪气的说苏苏就像个太子，谁都得宠着惯着她。可仔细想想，我对她向来都不薄啊。她上大学的那一年，我刚和她哥哥结婚不久，就送了她一部手机作为入学礼物。想着女孩子都爱美，而且那时候她还没有自己的经济来源，每年我都会精心挑选，给她买一件价格超过1000块的漂亮衣服。婆婆更是从来都没有重男轻女的陈旧想法，从小到大一直都把她当作掌心的宝贝一样宠溺着，甚至对她这个大学生，比对苏苏这个才上幼儿园的小孩还要宽容放纵。所以对于赵建雪这些无理取闹、折腾人的行为，最开始的时候我还念着她是个孩子，就想着多哄哄她就算了。可现在我早就习以为常了，也不再把这些事儿放在心上了。她对自己妈妈是什么态度我确实管不着，可既然她对嫂子一点尊重都没有，对侄子也丝毫没有一点关怀爱护，我自然是不会再对她有好脸色了。我倒要瞧瞧，究竟是谁能在这个家里过得更舒心。做饭之际，婆婆始终心不在焉，一会儿错放了盐巴，一会儿又把洗净的菜当作垃圾丢进了垃圾桶。我拦住她，让她先去歇着，或者去陪陪苏苏，做饭我自己来就可以。婆婆勉强挤出一丝笑容，你瞧我老是出错，那就交给你了。我点了点头，刚走到厨房门口，婆婆又折返回来，小杰，再做个虾吧，建雪爱吃。我在心底默默叹了口气，但脸上依旧笑着应下了。老公没在家，我和婆婆相处的时间是最多的，只要不是什么严重的问题，我都不想和他把关系弄僵。您放心妈，建雪喜欢吃口味重些的，我给她做油焖大虾。婆婆眼中浮现出欣慰的笑意，她向前一步，握住了我的手。小杰，还是你懂事又大气，不跟建雪计较。你对她这般好，她还天天像个小孩子一样闹脾气。等她回来，我让她给你赔不是。我轻轻拍了拍她的手背，笑着回应：妈，咱们都是一家人，哪有那么多可计较的？建雪还小，我怎么会生她的气呢？婆婆感激地点点头，转身出去陪苏苏玩耍了。我熟练地做好了4菜1汤，拍照发给老公赵明勋。建雪又离家出走了，咱妈难过的不得了，你下班记得安慰安慰啊。那边很快回复了，又离家出走，她这次又是为啥闹呀？因为你儿子吃了人家男朋友送的车厘子。我发了个大哭的表情，又补充道，不过他已经得到教训了，屁股都被建雪打红喽，还发了个偷笑的表情。紧接着赵明勋的视频电话就打过来了，他小心翼翼地观察着我的神情，说等回来了一定好好管教妹妹。我很大度地表示没啥，小孩子打几下没关系的，还把镜头转过去给他看做好的麻辣油焖大虾。妈和苏苏都吃不了辣，我特意给建雪做的，哄哄她。赵明勋眼中闪过一丝愧疚，说让我受委屈了，主动替赵建雪给我道歉，还说回来的时候一定带份礼物补偿我。我满意的挂断了电话。这件事要是我不提前跟赵明勋讲清楚，他迟早也会从他妈妈和妹妹嘴里知晓，可他们会把事情说成什么样子，我就没办法掌控了。1次2次，赵明勋可能觉得是小事，
也会站在我和苏苏这边。要是次数多了，他肯定会嫌麻烦，觉得是我在故意刁难他妹妹。毕竟我和他结为夫妻的时间，远远比不上他们做兄妹的时长。同样的道理，如果他妹妹无理取闹的模样渐渐在他心里刻下深深的印记，而我在他心中始终保持着大度宽容的形象，往后我也就省去了许多解释的麻烦事儿。人心呐，从古至今向来如此。况且他疼爱妹妹，对儿子更是心疼有加。我把做好的饭菜端到餐桌上，麻辣油焖大虾自然是必不可少。除此之外，还准备了一盘清蒸虾。赵建学喜欢吃虾，我和苏苏同样爱吃呀。我怎么可能只为了满足他一个人的需求，就不顾我们自己呢？我到苏苏的房间去叫他们俩吃饭，刚走到门口，就听见婆婆正在跟赵建学打电话，哄他回来。天气这么冷，你在外面冻着，妈妈可心疼坏了。还有你嫂子和苏苏都特别想让姑姑回来，是不是呀？苏苏，快叫姑姑回来吃饭。婆婆把手机凑近苏苏，让她对着手机说话，可苏苏一声不吭。小孩子喜欢谁，讨厌谁，表现的都特别明显。刚开始那几天，她总是喜欢黏着漂亮的姑姑，但接连察觉到姑姑不喜欢自己后，她也不想再和赵建雪亲近了。快呀，苏苏！婆婆在一旁着急的催促着，可电话那头的赵建雪又是吵又是闹，还在不停的发脾气。婆婆只能在电话里不停的赔不是，哄着她。最后是婆婆答应给赵建雪转1000块钱红包，赵建雪才总算同意回来。我听到那边的吵闹声终于平息下来，便退回到餐桌旁，大声喊道：“妈，苏苏，吃饭喽！”苏苏欢蹦乱跳的跑出来，夸我做的饭菜好香。婆婆赶忙去穿外套，说要去楼下接一下赵建雪。这孩子爱面子，我要是不去接他，他肯定不好意思自己回来。感情这所谓的离家出走，连小区都没走出啊！我在心里暗暗冷笑，脸上却带着笑容点头，还夸赞道：“建雪有您这么疼他的妈妈，真是太幸福了。妈，您下去多穿点，别着凉了。”婆婆开心地点点头，转身出门了。婆婆实际上是个特别单纯的人，只要多说几句贴心关怀的话，她就能为孩子们全心全意的付出。在这一点上，我确实挑不出她的任何毛病，只是对赵建雪实在是过于溺爱了。而这份过度的溺爱，总有一天会让赵建雪尝到苦头。不过这跟我也没什么太大关联。要是赵建雪是个懂事的小姑娘，我自然也会一直真诚的对她好，把我比她大几岁所积累的人生经验和建议分享给她。可她现在又蠢又爱折腾的样子，我只想离她远远的，不然我自认为是好心给出的建议，说不定还会被她和婆婆误以为我是想占她便宜，处心积虑的要害她呢，实在是没必要。我拉着苏苏走进洗手间洗手，然后回到餐桌旁，笑着问她今天都和哪些好朋友一起玩了，学到了什么新知识。没过一会儿，门就从外面被打开了，婆婆带着赵建雪回来了。我和苏苏同时将目光投向门口，微微挑了挑眉，满脸惊喜地说道：“建雪回来了，快过来吃饭，冷不冷呀？”答案简直不言而喻。赵建雪的脸被冻得红扑扑的，跑出去耍脾气都不知道找个暖和点的地方，也不懂得照顾自己，一门心思就只想着发泄心中的情绪，完全不顾后果，又固执又傻气。赵建雪压根没理会我，避开我的目光，在饭桌前坐了下来。婆婆微笑着轻轻碰了碰她的胳膊：“瞧，
你嫂子专门给你做的油焖大虾，这色泽红亮红亮的，多漂亮呀！看着就比我做的美味。怎么会呢？我故意把语气说的有些夸张。妈，每次您做的饭菜都能让我和苏苏多吃好几碗呢，是不是呀？苏苏十分配合地点了点头，那弯弯的笑眼里闪烁着明亮的光芒，萌得我的心都快要融化了。我刚准备伸手去给他擦嘴，就听见赵建雪小声嘀咕道：“假模假样的，我才不稀罕。”婆婆的神情瞬间一滞，立刻看向我，我就当作没听到，很快神色就恢复了正常。妈，赶紧趁热吃吧。婆婆这才放松下来，赶忙往赵建雪的碗里夹菜。快吃快吃，少讲点话，多吃点菜。我实在懒得去理会他们母女俩，自顾自的吃得悠闲自在。把苏苏喂饱之后，我让她先去卧室玩耍，自己则继续吃饭。等我吃完了，看到赵建雪放下筷子，这才缓缓开口说道：“建雪，咱妈这几天感冒了，身体不太舒服，我要去给苏苏洗澡，你等会儿帮忙把碗洗一下行不？”果不其然，正如我所预料的那样，她的脸色立刻变了，猛地把筷子重重的摔在饭桌上。都说过好多回了，我又不是家里的丫鬟，别什么活都让我干行不行？我神情一紧，赶忙解释道：“建雪，你这话可就不对了呀，你也是家里的一员，做点家务不是理所当然的吗？况且这顿饭可都是我一个人做的，你就帮忙洗个碗都不愿意吗？”我又着急又觉得委屈，婆婆赶紧出来打圆场：“没事没事，还是我来洗吧。妈，您今天身体都不舒服了，您好好歇着吧。”我有些无奈的看向赵建雪：“建雪，你都这么大个人了，难道就一点都不心疼妈妈吗？你脑子有病吧？”赵建雪满脸不耐烦的看着我：“我有自己的亲妈，还轮不到你来教训我。”她轻轻冷笑一声：“有那闲工夫，你还是好好管管你家那个小少爷吧。”建雪，婆婆大声呵斥道。话还没说完，赵建雪的眼眶又红了。我心里暗自琢磨，她今晚会不会又闹一次离家出走？可惜呀，她选择回房间大哭一场。我略带遗憾的望着她离去的背影。好吧，这样也挺好，至少不用担心她在外面挨冻了。婆婆气得浑身都在微微颤抖。小杰，你别跟他一般见识，这孩子就是被我给宠坏了。我做出一副痛心疾首的模样，叹了口气说道：“妈，建雪这样的行为真的是太不懂事了。不过算了吧，他年纪还小，说到底还是个孩子，不懂得心疼您，这也能理解。”婆婆的嘴唇微微抖动着，却半晌说不出一句话来。她是个明白事理的正常人，完全能够分辨是非对错，心里清楚今天明显是赵建雪在无理取闹，也因为自己一直全心全意疼爱的女儿竟然丝毫都不心疼自己，而感到满心寒凉。她默默地开始收拾起桌上的碗筷。小杰，你先去看看苏苏吧，这里我来收拾就成。我赶忙伸手拦住她：“妈，还是让我来收拾吧，您去陪孩子玩一会儿，好好歇一歇。”婆婆轻轻摇了摇头：“我感冒了，和苏苏待在一起时间长了，就怕把感冒传染给她。”好吧，我略带不情愿的松开了手，轻声安慰婆婆别往心里去，别生气。随后转身朝着房间走去。既然你乐意替你女儿承担这些活，那我确实也没有理由去阻拦。回到房间后，我调出了刚才的监控录像，仔细的进行剪辑，之后保存了下来。其实在提出让赵建雪洗碗之前，我就料到她肯定会闹出些事端来。她刚回来那阵儿，我原本是真心想和她好好相处的，可当时我实在忙不过来，
就拜托他帮忙带一会儿孩子，结果他却满脸不屑的拒绝了。嫂子，你要是打算把我当成免费的保姆，我劝你还是早点打消这个想法吧。晚上的时候，让他帮忙拖一下地板上的污渍，他也是极其不情愿。嫂子，我又不是家里专门干活的佣人，你能不能别老是使唤我呀？当时我一下子就愣住了，怎么也想不明白，只是分担一点点家务，在他眼里怎么就变得如此难以接受？这些事情都是在婆婆和赵明勋不在家的时候发生的，所以在他们两人的眼中，赵建雪依旧只是个单纯的还没长大懂事的孩子。我和赵建雪之间的关系，在他们看来依旧是十分亲密的姑嫂关系。赵建雪既不愿意做家务，也不愿意帮忙带孩子。她回来已经1个多星期了，这期间她唯一热衷做的事情，就是每天睡到中午才起床吃饭，下午就一边吃着零食，一边打着游戏，顺便刷刷视频。到了晚上，就和她那个男朋友黏在一起。我已经好几次提醒过她，别在苏苏在家的时候打游戏，因为她打游戏的时候太过投入，动不动就会大声的和对面的人互相叫骂。我实在不想让苏苏在这样的环境当中成长。原本我想着她回来也没多少日子，能忍就忍一忍，多提醒她几次就算了。可经历了今天发生的这些事情，我决定不再继续忍耐下去了。第二天晚上，赵建雪又在屋子里打游戏，嘴里不停的骂骂咧咧。我看准他又输了游戏的时机，深深的吸了一口气，努力调整好自己的表情，尽可能让自己看上去和颜悦色，和蔼可亲。建雪，苏苏现在年纪还小，特别容易模仿大人的行为，你能不能别当着他的面说脏话，也别在他在家的时候打游戏了，好不好呀？赵建雪听了这话，愤怒的把手机往旁边一摔，大声吼道：这是我的家，我想干什么就干什么，你能不能别这么爱多管闲事啊？接着他把视线转回到手机上，对着手机里的人抱怨吐槽，这个当妈的真是烦死了，生了个儿子就觉得自己儿子了不起的像隆重一样，还想让所有人都听他的指挥，他以为他自己是谁啊？我站起身来，严肃的质问道：建雪，你这都是什么态度？怎么这样说话呢？他挑衅的挑了挑眉，我说的难道不对吗？赵和苏一看就是个没什么出息的，你还当个宝贝似的捧着，清醒一点吧，咱们家又没有皇位等着人去继承。他一边说着，一边咯咯的笑出了声，脸上满是嘲讽的神情，手上玩游戏的动作丝毫没有停下来的意思。我向前迈了一步，趁着他还没反应过来，猛地伸手夺走了他手里的手机，然后用力的将手机摔在了地板上。他顿时吓了一跳，刚要张开嘴巴想说些什么，我抬手就是一巴掌，重重的打在了他的脸上。赵建雪被我打得愣住了，脸颊瞬间肿起5道红痕，他摸着脸尖叫：你敢打我，我要告诉我哥！说着就要去捡地上的手机，我一脚踩住手机，冷冷道：你打苏苏的时候，怎么没想过我也会还手？他突然像疯了一样扑过来，指甲直朝我脸上抓，我早有防备，侧身躲开，反手抓住他的手腕一拧。赵建雪疼得眼泪直流，放开我，你这个恶毒的女人！这时婆婆和苏苏听到动静跑了过来，苏苏吓得躲在婆婆身后直哭，婆婆脸色煞白，颤抖着说：这是怎么回事？你们怎么打起来了？我松开赵建雪，指着她说：妈，您问问她刚才是怎么骂苏苏的。赵建雪捂着红肿的脸，哭喊道：她先抢我手机打我的，妈，你从小最疼我了，你要为我做主。
婆婆为难地看着我们，我深吸一口气，语气缓和下来。妈，建雪这段时间的所作所为，您也都看在眼里。她在家什么都不做也就罢了，可她对苏苏越来越过分，还当着孩子的面说脏话、打游戏。今天更是骂苏苏没出息，我实在忍无可忍才，没等我说完，赵建雪突然冲向门口，大喊：“这个家我待不下去了，我要去找我哥！”砰的一声摔门而去。婆婆急得直跺脚，这孩子大晚上的能去哪儿啊？我赶紧说：“妈，您别着急，我和明勋联系一下，让他去找找。”我给赵明勋打电话，把事情原原本本说了一遍。电话那头沉默了很久，赵明勋才沉重地说：“我这就去找他，你先照顾好妈和苏苏。”挂了电话，我看到婆婆坐在沙发上抹眼泪，苏苏在一旁小声抽泣。我走过去搂住苏苏，轻声安慰：“宝贝别怕，妈妈在呢。”然后对婆婆说：“妈，您别太伤心了，建雪这么大的人了，不会有事的。她总这样任性，早晚要吃亏的。”婆婆叹了口气，我知道她被我惯坏了，可她毕竟是我女儿，我能怎么办呢？这时我的手机响了，是赵明勋发来的消息，说已经找到赵建雪了，她在闺蜜家，不肯回家。赵明勋说先让她在闺蜜家住一晚，明天再带她回来好好谈谈。我回复说：“好，你也别太惯着她，该说的话一定要说清楚。”第二天一大早，赵明勋就带着赵建雪回来了。赵建雪的眼睛肿得像核桃，显然哭了一晚上。赵明勋脸色阴沉，把我们都叫到客厅。他看着赵建雪，语气严肃：“建雪，你到底想怎么样？你嫂子为这个家付出了多少，你看不到吗？苏苏是你亲侄子，你为什么要这么对他？”赵建雪低下头不说话。赵明勋继续说：“从今天开始，你要是还想在这个家住，就必须遵守规矩。第一，不许再对苏苏说任何难听的话；第二，每天要帮忙做些家务；第三，不准在苏苏面前打游戏、说脏话。要是做不到，你就回学校住，别在这儿捣乱了。”赵建雪突然抬起头，喊道：“哥，你怎么也帮着外人？我可是你亲妹妹！”赵明勋气得一拍桌子：“你别太过分了！什么外人？小杰是你嫂子，苏苏是你侄子，他们就是我们的家人。你要是再这样，就别认我这个哥了。”婆婆在一旁抹着眼泪，小声说：“建雪，听你哥的话吧，别再闹了。”赵建雪看了看我们，突然站起身，跑进房间，重重的关上了门。赵明勋疲惫的揉了揉太阳穴：“妈，小杰，对不起，让你们受委屈了，我一定好好管教他。”我笑着说：“没事，我知道你也不容易，只要建雪能改，咱们还是一家人。”婆婆叹了口气：“但愿他能早点懂事吧。”从那以后，赵明勋每天都会和赵建雪谈话，监督他做家务。赵建雪虽然还是一脸不情愿，但在赵明勋的威慑下，也不敢再明目张胆的捣乱了。然而，平静的日子没过几天，新的矛盾又爆发了。这天，我下班回家，发现赵建雪正在客厅大声和人视频，脚翘在茶几上，零食包装袋扔得到处都是。苏苏在一旁眼巴巴地看着电视，声音被赵建雪的笑声完全盖住。我强压怒火，说：“建雪，能不能小点声？苏苏要看电视。”赵建雪白了我一眼：“这是我家客厅，我爱怎么样就怎么样。”我刚要说话，苏苏突然跑过来，带着哭腔说：“妈妈，我想看动画片。”我抱起苏苏，走到赵建雪面前：“建雪，你要是再这样，就别怪我不客气了。”赵建雪突然站起来，
指着我鼻子说：“你能把我怎么样？有本事你再打我啊！”说着，他故意把手机声音调到最大，刺耳的音乐在客厅回荡。我忍无可忍，拿起手机就关了电视的电源。赵建雪一下子跳起来：“你疯了！我正在和男朋友视频。”我冷冷地说：“我再说最后一次，要么安静点，要么回你房间去。”赵建雪突然抓起茶几上的一杯水，朝我泼了过来，水正好泼在我脸上，苏苏吓得大哭起来。我抹了把脸，再也控制不住心中的怒火，冲过去抓住赵建雪的肩膀，把她往房间推。赵建雪一边挣扎一边尖叫：“救命啊！打人了！”这时，婆婆和赵明勋正好回来。赵明勋看到这一幕，脸色瞬间变得铁青，他冲过来拉开我们，大声问：“到底怎么回事？”我还没开口，赵建雪就扑到赵明勋怀里，哭着说：“哥，他又打我，还抢我手机关电视。”赵明勋看着我，眼神里充满疑惑。我深吸一口气，把事情经过说了一遍，然后指着满地的垃圾：“你看看他把家里弄成什么样了，一点都不尊重别人。”赵明勋皱着眉头看向赵建雪，他说的是不是真的？赵建雪低着头不说话。赵明勋甩开他的手，语气冰冷：“赵建雪，你太让我失望了。你看看你现在像什么样子，一点家教都没有。”说着，他转身对婆婆说：“妈，这次不能再惯着他了，让他回学校住吧。”婆婆一听急了：“明勋，这大冷天的，让他回学校住多遭罪啊！”赵明勋叹了口气：“妈，他要是一直这样，以后怎么办？这次必须让他吃点苦头，好好反省反省。”赵建雪突然抬起头，哭喊道：“我不回去，我就要住在这里。”赵明勋看着他，眼神坚定：“要么回学校，要么改过自新，你自己选。”赵建雪咬着嘴唇，眼泪不停地往下掉。最后，他跺了跺脚，跑回房间收拾行李。赵建雪拖着行李箱离开的那个晚上，楼道声控灯随着他的脚步声忽明忽暗。他攥着手机的手被寒风吹得通红，屏幕上哥哥最后一条消息刺痛双眼：“想通了再回来，别让妈担心。”回到学校宿舍，他蜷缩在狭小的床上，听着室友们讨论周末逛街计划。上铺的琳琳探头问：“建雪，你脸色好差，生病了？”他蒙住头，眼泪浸湿了枕巾。黑暗中，嫂子的话一遍遍回响：“你打苏苏的时候，怎么没想过我也会还手？”第二天清晨，赵建雪是被饿醒的。他看着镜子里自己肿起的眼睛，突然想起在家时，嫂子总会变着花样做早餐，而现在他只能啃着便利店冷掉的饭团，在寒风中赶去上课。课堂上，教授讲到家庭关系中的边界感，赵建雪听得恍惚。课间休息时，他刷到朋友圈，嫂子发了苏苏画的全家福，画里4个人都笑得灿烂，唯独没有他。那一刻，他突然意识到，自己一直以来的任性，正在把最亲的人越推越远。傍晚，赵建雪鬼使神差地走到学校附近的幼儿园，透过围栏，他看见一个小男孩摔倒，旁边的老师连忙抱起他，轻声安慰。这一幕让他想起被自己按在沙发上打的苏苏，孩子哭得通红的眼睛和颤抖的声音，突然清晰地浮现在脑海。深夜，赵建雪翻出手机里和苏苏的合照，那时苏苏还小，总爱黏着他，用软软的声音叫姑姑。他又点开和哥哥的聊天记录，从小学到大学，哥哥给他买过多少东西，解决过多少麻烦，历历在目。而自己除了索取和抱怨，似乎从未为这个家做过什么。
第二天，赵建学主动找到辅导员，申请了学校的勤工俭学岗位。他在图书馆整理书架，在食堂帮忙打饭，累得腰酸背痛时，终于体会到付出2字的重量。发工资那天，他给妈妈买了护手霜，给苏苏挑了一盒彩笔。寒假前，赵建学忐忑地给嫂子发消息：我能回家住几天吗？我保证不惹麻烦。消息发出后，他握着手机坐立不安，直到看到屏幕上跳出随时欢迎4个字，眼泪再次夺眶而出。回家那天，赵建雪站在门口深呼吸，开门的是苏苏。小家伙愣了一下，转身就跑。妈妈，姑姑回来啦！嫂子系着围裙从厨房出来，笑着接过他手里的行李。路上累了吧？先洗洗手，马上开饭。饭桌上，赵建学主动给每个人盛汤。他注意到苏苏一直偷瞄他，眼神里带着怯生生的好奇。吃完饭，他抢着收拾碗筷，嫂子要帮忙，被他拦住：“你去陪苏苏玩吧，这些我来。”晚上，赵建雪在厨房洗碗时，发现水槽边放着防滑垫，洗洁精的位置也比以前低了些。他突然想起自己以前总抱怨洗碗时滑倒，抱怨洗洁精太难够到，原来嫂子早就默默记在心里。第二天清晨，赵建雪早早起床，学着嫂子的样子做早餐。他手忙脚乱的煎鸡蛋，差点把锅烧糊。这时身后传来轻笑，嫂子递过铲子：“火开太大了，我教你。”那一刻，阳光透过厨房的窗户洒进来，温暖又明亮。饭后，苏苏要写作业，赵建学主动提出辅导，他耐心的给苏苏讲解题目。苏苏突然抬起头：“姑姑，你不凶了？”这话让他鼻子发酸，摸了摸苏苏的头：“以后姑姑都不凶了。”接下来的日子里，赵建雪像变了个人。他每天和嫂子一起买菜做饭，跟着学包饺子炖汤。有一次切菜时不小心划破手指，嫂子紧张地翻出医药箱，一边包扎一边念叨：“怎么这么不小心？”赵建雪看着嫂子专注的样子，突然觉得这种被关心的感觉比自己以前任性胡闹时快乐10000倍。寒假快结束时，赵建学主动提出打扫家里的卫生。他爬上梯子擦吊灯，蹲在地上擦地板缝，累得直不起腰。婆婆心疼的让他休息，他却笑着说：“妈，我以前太不懂事了，现在想多做点事。”开学那天，赵建雪离开家时，苏苏抱着他不肯松手：“姑姑，你什么时候再回来？”他红着眼眶答应：“等周末就回来看你，给你带好吃的。”回到学校，赵建雪更加努力。他不仅成绩名列前茅，还参加了志愿者活动，去社区教孩子们画画。每次看到孩子们纯真的笑脸，他就想起苏苏，也更明白家人的意义。毕业后，赵建雪找了份稳定的工作。发第一笔工资时，他给全家人都买了礼物。嫂子收到他送的围巾，惊喜地说：“颜色真好看，正好配我的大衣。”那一刻，赵建雪突然觉得自己终于真正融入了这个家。1年后的春节，赵建雪带着男朋友回家过年。她的男朋友是个很有礼貌的小伙子，对苏苏也特别好。吃饭的时候，赵建雪夹了一块肉放在苏苏碗里：“苏苏，多吃点，快快长大。”苏苏开心地说：“谢谢姑姑。”看着这温馨的一幕，我和赵明勋相视一笑。曾经那个任性的小姑子，终于长大了。生活就是这样，总会有磕磕绊绊，但只要有爱和包容，再大的矛盾也能化解，一家人就能和和睦睦地走下去。如今，赵建学已经毕业工作，还在外面租了房子，但他每周都会回来吃饭，
给苏苏带各种礼物。苏苏也特别喜欢这个姑姑，每次听到姑姑要来，都会早早的守在门口。有一次，赵建雪和我聊天，她说：“嫂子，谢谢你当初没有放弃我，如果不是你和我哥的坚持，我可能还在任性胡闹。现在我明白了，家人是最重要的，亲情比什么都珍贵。”我笑着搂住她的肩膀：“傻丫头，咱们本来就是一家人，只要你好好的，我们就放心了。”